都听懂了啊？听懂了。你也懂了？嗯。行了，懂了就行了嘛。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。我希望你以后就是有事跟我一起商量，毕竟我们有一个家，我也不想以后变成不好的情况。其实我作为一个男人，有其实在某些方面有很多时候也是我也想和你去商量，想跟你说，但是我每次都感觉还是我不要和你说好，因为每次不管我去干什么，如果危险的时候怕你担心，怕你挂念，但是以后会改的，为了我们的儿子。道理明白了就行了，回去吧，谢谢两位。来，请关门。那几天喝古方红糖，感谢首席战略合作商古方红糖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看看他们的选择吧，请。感谢要保湿伊贝诗，纯的爱放心爱，伊贝诗纯净面膜提供的赞助。来见证这对夫妻的浪漫，各位请见证。来，这个送给你，请回。